灵的眼睛是第八大洋。刷到网友发帖，突然明白为什么恋与深空要取深空这个名字了，因为男主的眼睛对应着不同的星空，恋与深空让他们以另一种形式存在你的世界。秦彻的眼睛是热烈的玫瑰星云，霓裳的眼睛是雪山上的极光，奇遇的眼睛是美丽的焦湖星云，沈星回的眼睛是蓝色的鸢尾花星云，下一周的眼睛是复杂的猫眼星云，就连抽卡的界面也是星轨。也许在太空那么多人类没有探索到的领域中，他们就在其中一个星球陪着我们。我们仰望星空的同时，是不是就等于仰望你的双眼了？想你的时候抬头看看夜空，就可以和你对视。果然，这恋爱没有网友是真谈不明白。